张立东先生，可不可以不要再麻啊？麻烦你不要再用我的脸哦去招摇骗吃。你怎么结巴啊？你说像立冬，哎，你不是，我是顺吉呀，你是顺吉，你家是立冬。以他们两个相似度来讲，我个人觉得，因为没化妆，直接就像，一出来就赢了嘛。对，你看刚那个怡佩跟那个熊姐有没有？哦，对，需要，他是化了妆，需要妆了，对不对？化了妆，那他这个是完全没化，素颜就像了，素颜就像了，笑容好像，很像，真的好像卡比了一样，卡比，克隆。那觉得跟他像有好处吗？有啊。有好处，因为我其实是从小就像啊，从小就像，从他在比赛的时候就像了，真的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就伊纳奇丹就像他。然后我就去逛夜市嘛，然后他算是夜市小霸王，然后他就去啊，然后我看到那个他就说啊，你的顺吉嘛，顺吉啊，我就一开始会很含蓄，但是他拿出饼干跟糖果之后说哈，他就边吃边喝嘛，边吃边喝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还不能讲，我还不能讲话，只能因为我一讲话就破功，真的，我真的，哈，就走了。啊，要不要顺吉？要不要？有没有五包？这个最标准的食人牙会有没有看到？所以今天两位，因为你们的表演刚好在张力大哥的后面，对对对，整个时间有限，很难突破，不是突破，不是时间的问题，而是精彩，对，精彩，哎，精彩度也会有一点问题，很吃亏啊，要加油啊！所以两位好好把握这段时间，穿越时空两追求，两位就碾一下喽，好，好吧，来，带来精彩的表演 ，Go！20年前，方顺吉以一首《调卡能追求》这首歌走红，并创下99万张的唱片销售量。轻快又洗脑的曲风让大家耳熟能详，难怪张立东你可以靠方顺吉的名义在夜市里骗假骗假。20年后，大热门将精彩重现这首穿越时空的《调卡能追求》。哟，我听到有卡手，你着拖动搁脚脚来吹球。那个张立东先生，可不可以不要再麻烦你不要再用我的脸哦去招摇骗吃？你怎么结巴啊？你说像立冬，哎，你不是，我是顺吉呀，你是顺，你家是立冬，我家是方顺吉，各位乡亲是大看清楚，吼，我就是细汉手脚脚练出的方顺吉，伊是张立冬。阿伯阿内啦，咱来 battle 啦 ，battle 英文，怎么拼 ？B A L E， 嘿，赢的人就是顺吉，啊，输的人，输的人顺吉败啊，This is the remix. 3, 2, 1。Let's skate。什么？啊，这是啥？哦，睡嘞。复杂的一段，真的不错，真的不错，而且你看他编排的非常精心，对对对，有没有看到？就是很认真的一个安排，然后里面哎，舞蹈跳的还可以，啊，谢谢，对，弹跳力很好，对啊，听到自己以前童年那个声音，会不会觉得很奇怪，有点尴尬？应该还好，对嘴，小时候用对嘴的比较，因为那是小时候。
我是小时候，他是长大的，所以你们有没有看到出道的早，生命等于两次的重生，是是，有没有看到？哎，一次搞不好出现很多社会新闻啊，我干嘛？哎，离开没有没有没有，宪哥，宪哥是讲自己，宪哥讲自己啊，离开宪哥自己的历史，跟这个行当就变成有点隔阂，就重新又回来。你看观众朋友，哎，就是觉得这个人是我们熟悉的陌生，对对对，说从陌生又回来熟悉，这要感谢立冬，真的啊，对，真的感谢他一直模仿我，谢谢。对，因为有一次我去那个干妈店。你干嘛点买物件？哦，阿妈六七十岁，然后有孙女孙女孙女过来，那孙女大概国中，哦，那这个哎，什么给的？什么给？阿妹的孙女说，阿妈还不是要什么给的？是张立东啦，啊，哎，以为点掉哦，对，他把我当成是张立东，哦，那你那时候有跟他澄清说，我没有，我说对，我就是张立东。哎，那你刚刚跟我握手干什么？刚跟我握手干什么？曹启泰还认错，曹大哥认错，不是，我坐在那边休息，我根本没有。我不认识方顺吉是谁，他跟我握手，他讲说什么？你是谁？方顺吉。对啊，那我说我没有跟你同过台啊，没有啊。你说哎，他张立东。哦，你讲话好实在啊！那这晚辈跟你致意有什么关系？不是，我说我说我没有跟你同过台嘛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三十几年没有同过台，没有没有。这位朋友，我告诉你，你更快是左上去。哎哎哎！闭嘴啊！金匠起啊！保全。保全，你这个没追的，哎，没钱可你听。他还自己找，他还自己找位置坐。对，还要休息啊，还是长辈啊，会累。过分了。刚刚那个，我本来觉得是下个地步，然后声东击西，然后结果失败。特别是，一个人好事都没有，然后自己有点紧张。没有了，嫁过了。拿走。你反应很大哎。他是假的，真的吗？不要。他是假的，不要。假的啦。不要了。快变娘了。不要了。不要了。瞬间变娘了。好好恶心啊！我觉得当到娘会被骗。大哥，你好敢哦！好恶心哦！没有，这假的。你太敢了。玩具，玩具。这哪是玩具啊？这是玩具啊！他要杀死我，我先走，我先走。为什么把大哥搞得这么强啊？给他变脸了，不行啊！要生气。他是吓到不行的。我觉得应该不是爱输你了，是输定了，变态。都要死定了！来了，不好啊！还有在旁边进来啊！小哥，他真的很生气耶！你给我道歉啊！道歉啊！他为我们搭的门，不好意思。然后这个单元是那个连他都敢想，老鼠这个 idea 是他想的。没有没有，我是说真的是他想的。我说你怕老鼠，太恶心。你刚刚有，是整个头发瞬间你有站起来的头发，不会流汗，而且感觉被起鸡皮疙瘩。搭什么门？对，那是看他我的钱收起来，没关系。走啊！我的钱收起来。